如果让你用一个字来概括人类最深的渴望，同时可能也是最深的痛苦，你会选择哪个字呢？我想绝大多数人会说是爱，对吧？我们都在这个破碎的时代想要寻找完整的爱，可现实是成年人的爱早就被标好了价格，它像一场交易，大家都在权衡利弊，都在预留退路，稍微一点风吹草动就想止损离场。可是在我们的内心都渴望能够得到一份无条件的爱。希腊文中爱有4种含义， Storge 亲情之爱， Philip 友谊之爱， Eros 两性之爱和 Agape 神圣之爱。那么今天呢，我想邀请你一起翻开圣经，去看一看在我们生命当中，为什么我们会在我都是为了你好的自我感动中使对方窒息，为什么那些让你上头的激情总是伤得最深。在这个凡事权衡利弊的时代，是否真的存在一种永不失联最高维度的 Agape 之爱呢？大家好，我是小九，订阅我的频道，带你了解更多灵界奥秘。第一种爱 Storge 亲情之爱。亲情应该是我们人生的出场设置，是最本能最自然的一种爱，它给予我们的血缘，不设任何的门槛，就像我们在母亲的怀里，明明只会哭闹，但依旧被爱，或者我们在家蓬头垢面，脾气也是糟糕透顶，但是家人们呢，还是会接纳我们。 Storage 是我们生命的起点，是归属感最初的来源，它是爱的根基。但是这里有一个陷阱，正因为亲情如此自然理所当然，它呢也就最容易变质，就是那种你要听我的我才爱你，你学习好考上大学我才爱你。这种爱就从接纳变成了控制和索取，是让人感到窒息的。这也解释了为什么现在很多的年轻人他会选择断亲来逃离这种关系，这种都是为了你好的绑架，杀伤力可真的不是一般呐。所以马太福音里耶稣一句特别有冲击感的话，他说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小伙伴们，这句话听起来是不是有点不近人情，甚至有点冷酷呢？但其实这恰恰是在拯救亲情。你想想，当亲情被我们当成一个偶像，成了满足父母控制欲或安全感的依赖时，它就不再是健康的爱了，而是一个聋子。耶稣说这话的意思是，你需要找到一个比家庭更高的爱的源头和效忠对象，才能够把亲情从这种偶像的地位上解救下来，让它回归到本位。这个时候你才能够真正的健康的去爱家人，学会放手和尊重。真正的母爱是一场得体的退出，同时人也要离开父母与妻子结合，这是圣经对我们的教导。第二种爱 Philip 友谊之爱。除了家人，还有一种关系是我们主动选择的，那就是朋友。如果说亲情很多时候是单向的本能的，那 Philip 就是一种双向的有回应的情感，它的基础是共同点，我们因为爱同样的事物或者有共同的价值观而互相被吸引。我想起了 C.S. 路易斯那个特别精准的比喻，他说爱人 Eros 是面对面的，沉浸在彼此的注视中，而朋友 Philip 是肩并肩的，他们的目光投向同一个方向。大卫和约拿单的故事，一个是未来的君王，一个是现任的王子，按理说是政敌竞争对手，但圣经描述说约拿单的心与大卫的心深相契合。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看见同一个上帝，他们的灵魂在同一个频率上共振。这种友谊超越了阶级利益，甚至超越了生死。还有一个例子，就是耶稣称他的门徒为朋友，这表明连神也渴望与人建立这种肩并肩的亲密友情。
我想起咱们上学的时候，可能就是因为喜欢同一个乐队，或者是都吐槽过同一个老师哈，两个不熟的人突然就成了最好的朋友。那这种原来你也是的这种感觉，真的比什么都宝贵。但现在这种感觉好像越来越难找了，是吧？你发现没有，为什么现在年轻人普遍有社交恐惧症、社恐和社交疲惫了？这可能是因为我们的防御性的边界感过剩了，我们太害怕被看穿、被评价、被伤害，于是呢，在内心就筑起了高墙。那结果呢，就把 Philip 这种宝贵的友谊挡在了门外。第三种爱 Eros， 爱欲或者是浪漫之爱。聊完了家庭和朋友，那咱们来聊聊所有流行文化、电影、韩剧、音乐里的最迷人也最善变的 Eros 浪漫之爱。Eros 是基于吸引力和激情的爱。这里要澄清一点啊，它不仅是性欲，因为在希腊文里，性欲呢它是另外一个词。Eros 呢是对一个人从身体到灵魂全部的渴望。当 Eros 降临时，整个世界都变了，你会感觉自己超越了自我，甚至愿意为爱人牺牲生命。在圣经里，暗嫩与他玛的故事里有一处让人打冷战的心理描述，写道：随后暗嫩极其恨他，那恨他的心比先前爱他的心更甚了。这个心理转变实在是太可怕了，从极度的爱到极度的恨，就在那么一瞬间。为什么呢？因为暗嫩的 Eros 是纯粹的自我满足，他不是为了守护，他所谓的爱只是为了满足自己强烈的占有欲。当欲望得到满足，对方就失去了价值，强烈的激情迅速转化为同样强烈的厌恶。激情来得快，去得也快。很多人与其说是在找爱人，不如说是在找一种上头的感觉，迷恋的是那种心跳加速，为一个人疯狂的占有感。这也解释了为什么现在断崖式分手如此普遍。Eros 本身是一种纯粹的能量消耗，当新鲜感被榨干，在关系中又没有友谊的 Philip 和我们待会儿要讲的责任 Agape 作为基础，剩下的就是尴尬的空壳，撤退就成了本能。第四种爱 Agape， 神圣之爱，无条件的爱。所以我们需要一种完全不同维度的爱来拯救这些宝贵但脆弱的自然之爱。这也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谈的第四种爱 Agape。 这个词在圣经里被赋予了全新的颠覆性的含义，它是我爱你，即便你不可爱，即便你一无所有，即便你与我为敌。这个定义完全是反人性的，它完全违背人类的本能。这是一种无条件的恩典之爱，它不是需求之爱，而是礼物之爱。上帝命令何西阿去娶了一个声名狼藉的女子歌灭为妻。何西阿很爱她，给了她家和名分，但是歌灭呢却一次一次的背叛她。是人类的爱，无论是 Eros 还是 Philip， 早该止损离场了，是吧？可能还会加一句祝你幸福，我配不上你。但上帝对何西阿说，你再去爱他。于是何西阿将那个满身污秽被万人唾弃的妻子再一次的赎买回来，对他说，你当多日为我独居，我也必像你这样行。这个故事就是 Agape 生动的写照，它不是基于对方的表现，而是基于发出爱的那一方坚定的盟约。罗马书5章8节写下了一句惊天动地的话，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请注意那个时间点，还做罪人的时候。为什么这么重要呢？是因为它摧毁了我们所有关于赚取爱的幻想。爱不是在你变好以后，在你配得的时候才给你，而是在你最糟糕、最不配、最抵挡它的时候，就已经为你付出了全部。十字架上的牺牲是一场宇宙级别的替代，
耶稣承担了我们应得的咒诅，好让我们得到不配得的祝福。这为阿嘎培提供了一个血淋淋的证据，而不是一句空洞的口号。阿嘎培是要取代前3种爱吗？我们要抛弃亲情、友情和爱情吗？恰恰相反，阿嘎培是来成全他们的。当阿嘎培进入亲情，父母的爱会变得自由而尊重，不再把孩子视为私有财产。当阿嘎培进入友情，朋友之间不仅能分享兴趣，还能够彼此担当软弱，即使对方搞砸了，也永不离弃他。而阿嘎培进入爱情，他就不再是从对方身上榨取幸福感，而是愿意为对方舍己。当妻子的容颜老去，丈夫依然真爱她，这就不再仅仅是 Eros， 而是 Agape 在拖住这段关系，让它走向永恒。有的小伙伴会说，这听起来也太高了，好像够不着了。那我们如何去理解和获得这份从神而来的 Agape 的爱呢？第一步，承认破碎。你得先承认，靠你自己的爱已经破产了，你无法从父母、伴侣甚至自己的身上得到那种完美的不枯竭的爱。停止挣扎，承认我搞砸了，我需要帮助。当你承认这一点，阿嘎培的大门才会向你敞开。第二步，仰望十字架。当你怀疑自身价值时，别看镜子，别看社交媒体的点赞数，要看十字架。我的价值不是由表现定义的，而是由他愿意为我付出的代价定义的。这是一种根本性的身份转变。第三步，领受而非赚取。在这个内卷的时代，我们习惯凡事靠努力，但 Agape 是唯一的例外，它无法赚取。你不需要做什么让神多爱你一点，你也无法做什么让神少爱你一点。你只需要像个溺水的人，停止挣扎，让神的手把你拉起来。这种接受需要极大的谦卑。最后分享一个感动的对话。耶稣复活后3次问彼得说，你爱我吗？那在希腊文的原文里面，这个对话呢是很有深度的哈。耶稣前2次问彼得，你用 Agape 爱我吗？你爱我吗？是的，你知道我爱你。彼得因为3次不认主，内心是极其惭愧和软弱的，他不敢再夸口，他只敢回答，主啊，你知道我用 Philip 爱你，就是朋友之爱哈。到了第3次，耶稣降卑自己，换了一种问法，他用彼得的此时此刻的状态和心境去问他，你用 Philip 爱我吗？那这个时候呢，彼得就忧愁了。对不起夫子，我爱你，我也爱你。因为他知道主完全明白他现在的羞愧和软弱。耶稣不仅没有责备他，给不出Agape，反而降卑来接纳他所能给出的 Philip。 这告诉我们 Agape 就是从承认自己的软弱并接纳他开始的。好了，小伙伴们， Agape 不是一种感觉，它是一个事实，就像太阳无论你是否看到它都在发光一样，神的爱无论你是否感觉良好，都在那里坚定不移。哥林多前书13章是关于 Agape 最伟大的诗篇。是的，神的爱是永不止息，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爱是不嫉妒，爱是不自夸，不张狂，不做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处，不轻易发怒，不计算人的恶，不喜欢不义，只喜欢真理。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爱是永不止息。好了，小伙伴们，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请点赞、订阅、留言，你的支持就是我们更新的动力。我们下期再见。